弟啊，房东啊，正好要找你的。这个月的房租你收好啊。行了行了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好，房东慢走啊。萌萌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姐，我这不是来附近看看有没有空房子，我要租呢。哎，不对呀，你之前不是嫁了一个很有钱的老公吗？姐，别提了，这结婚之前他跟我说他家有车有房有存款，而且还是个富二代，谁知道嫁过去之后才知道全都是贷款，每个月都要还贷，这不是还不起了吗？只能再把房子给卖了，现在没地方住，就在这块找一个。妹呀，不是姐说你，姐当时给你介绍个人家王老二，你还看不上人家，还嫌人家穷。现在呢，姐跟他在一块了，人家没有两天以后，人家房子就拆迁了，现在呢也算个富二代了。行了行了，赶紧找吧，姐就先走了啊，有事呢还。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这个酒就是好喝啊！来，干杯，咱俩就干一下。亲家，今天呢，趁咱俩家那母老虎不在家啊，咱今儿爷俩好好喝点啊。那不是必须的吗？今天必须是不醉不归。对，我家青青呀，到你们家二平手里啊，俺放心。放心就对。来，喝一个。爸，你俩少喝点。你俩属于一见面就喝酒，一喝就多，一醉就撒酒红的那种。哎呀，听你的爸爸，别打扰我和你爸喝酒。就是什么孩子，吃个饭都不安稳。爸，你俩就少喝一点吧，我一会儿跟二平还有事呢，你俩喝多我俩可没办法送你俩。少点少点。哎呀，就点菜。哎，听姐呀啊，就是你看咱们县城里面不是那个小区里面盖了两栋楼嘛，嗯，我呢就想着给这俩孩子呀买一套。行，那个小区啊我也看了，一平10000多，只要你给他们买房了呀，我呀就给他们买辆新车。嗯，听说那个新款的玛莎拉蒂不错，就他了，咱就给整一辆呗。就是你看他俩还没喝多就开始吹了，没办法。老公，我不想吃了，要不咱俩先走吧。行，让我抬，让他俩喝酒。爸，我和亲亲就先走了，你俩一会儿喝多了慢点。少喝一点啊，你俩。去吧，赶紧。来，喝喝喝，终于亲近。哎呀，倒的差不多就行了啊！哎，哎呦我的妈！芝麻插当中，这酒必须倒，干了！吃个血还听你俩在这儿催你们？哎呀，真是听不下去了，我去走吧。谢谢。啊，今天这酒喝差不多了，咱们该走了。啊，走吧。啊，行。老板结账，今天这账呀，你不能和我抢啊。嗯。老板结账，老板结账。二位什么事儿啊？结账，算算这多少钱？多少钱？你俩这没少喝呀。大爷，
今天呀、啊、是建国他家孙子满月摆的喜宴啊，不用你们结账。你当我是二龙呀？我知道，今天这十几桌呀、啊，全算我头上。来，刷卡。青姐，今天还差点，走，到我家里边继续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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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姐，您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看，倒一点的，俺们没事，没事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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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吧啊，走，走，喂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俩老头是真能喝。哎，我说你刷卡就刷卡，你给我个喜庆卡，我怎么给你刷？小段，收拾。爸，爸。哎，什么事啊，琪琪？我肚子饿了，你给我做饭去呗。琪琪啊，你看今天。爸爸一天忙到晚了，昨天屋顶漏，现在爸爸累得腰酸腿疼，要不今天你做吧。爸，我今天也不想弄，你给我做饭去呗。哎呀，亲亲，你说我儿子娶你回来干嘛呀？你今天什么都不做。那你儿子比我还懒呢，我起码给你擦擦桌子呢，他就是在家里啥也不干，指望他给我做饭，做梦去吧。爸，你给我做去。那可怎么办？要不这顿儿省了吧？不，我有办法了。来，你说你儿子每天懒得啥也不做，凭啥让我做饭呢？我不做。我儿子娶你回来，就是要做饭洗衣服的。哪有这么道理说呢？娶我回来就要让我做饭的，我才不做呢。怎么了？儿子，你说说你媳妇儿，工作不干，洗衣服做饭也不干，哎，气死我了！来来，你收拾他，哎，气死我了！哼，那是我老公，我老公少说两句，少说两句，没事吧？我做啊，我做。那不行，那是累着我老公咋办呢？哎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你做。我不做，你做去。我说你给你们做啊，别说了啊，你做呀。啥？你还想吃烧烤？你是不是有点过分了呢？你我没说要吃火腿呀。什么？你还要吃小龙虾？哎呦我的妈！什么？我没说要吃烤鸭呀。